但我没有想到，我深爱的那个人，如今却亲手斩落我的羽翼，要将我囚禁至死。嗯 <noise> <noise> 你以为我还会像当年一样相信你的话吗？现在你在我手里，我可以非常明确地告诉你，除了我身边，天涯海角，碧落黄泉，我都不会给你容身之处。我和他为何会走到今天这般境地？拉杆进吧。这一切，从似乎得从很久以前说起。